次啊！快点，快点！三。哎呦呵！呀，王啊！然后一个3代你就走啦？来，跟着玩。孙二娘呢？找我老板干啥呀？孙二娘人呢？谈个生意至于吗？坐呀，杵干嘛？坐。三爽啊！你说你就带我来这样的公司谈生意，连个水都没得喝。去，倒杯水去。什么情况啊，三爽？哎，姐，带人砸场子来了？三爽，这就是你口中有服务意识的公司。我觉得没你说的那么好。这话我可不爱听。这话说的，我不爱听。那什么，您看我欠您那么多钱，求便宜点工资，得还到后年马月去。正好我这朋友有需求，我给您带过来，拉一客户，您给我点提成。就他呀？啊？行不行？那还是看您。聊聊，聊聊。聊聊。小妹妹，跟姐姐说说，有什么需求啊？开门见山吧，家里奶奶病了，急需一笔钱去北京看病，想把老房子抵了，换点钱，行不行？行啊。不过我要看看这房子位置在哪儿，靠不靠谱，值不值钱。建邺区解放路29号1单元416，多大米数啊65平，坐北朝南。房产证带了吗？准备带多少钱呢75万。 ？75万。方案没问题。小妹妹啊，是这样的啊，你们家这位置啊，这75万是有难度的。这要没难度的话，谁找您啊？你想什么时候啊3天。现在签字。看你面子啊，签。我那个，嗨，你看我又忘了。哎，姐，再跟您商量个事儿呗。前2天不是有一个金摆件，是不是给你们拿去了？嗯，他说那是他祖传的。这样，我把它买了，我呢送他了，多少钱3600。妹妹是这样的啊，我们这做生意呢，你像这物件啊，进了我们这儿呢，再出去就要加价了。姐，您交个朋友呗。话是这么说，但是规矩不能破。三爽，这可不怪我吧？今儿这朋友做不了了。姐，哟，妹妹你这脾气也够大的了。要不这样吧，把你那个房本压我这儿。这是怕生意跑了。说呀，生意人嘛，肯定是以生意为主。哎呀，三爽可以呀，有这么局气的朋友哈。身份证。这小狗多漂亮，我真舍不得。姐，那个，再商量商量呗。今天的确出门太着急了，身份证没带是吧？我明儿给您寄过来，行，这个怎么着是现金啊，还是微信啊？直接从贷款里扣，行不行？可以的哈，这可不止3600啊，36000
溜都不想看。谢谢。行，吓死我了！你都不知道我刚刚多紧张。紧张吗？我一点也看不出来啊。我跟你说，您这个信念感不去当演员都可惜了。真的假的？比你演孙子还演得好？姑奶奶，您那个房产证是哪儿来的？我闺蜜她们开广告公司的，拍片用道具。那你地址也能背这么熟？这，我要不是知道，我也被骗了。那地址，我前任的。这么狠呢？那渣子，死不足惜。你们不要担心，金板件已经找到了，一会儿就送过来了。奶他在这儿住了。您怎么回来了？你担心什么呀？我还担心呢。这医生是不是今天刚说你必须按时吃药，不能劳累，要休息？我才走多长时间，你又跑回来，你想干嘛？小妹，我是院长，有些事情必须我来负责。这20多年来，您负的责任还不够吗？这20多年来，他们在这养老，您在这变老。出去说。去哪儿啊？回医院，让医生告诉你。我知道我自己的情况，只是他还不甘心。您跟他解释一下吧。这是你奶奶的肝功化验结果，谷丙转氨酶、胆红素都比术前有大幅度的升高，也就是出现了肝衰竭，介入不能再做了。我给你奶奶开了几天点滴，谷丙庚，保肝用的，打完看看指标能否好转。如果没有好转呢？靶向药呢？靶向药对肝脏也有一定的损伤，指标降不下来，是不能吃的。晚期肝癌治愈率很低。医生说，治疗已经没有意义了。没用，多买点止疼药吧，活到哪天算哪天吧。双龙拍腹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叉腰扭胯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1、2、3、4、2、2。小叶，这么早啊？4，双臂上扬。借一下长生爷爷。我没干什么呀。我要问一下你偏方的事儿。偏方？你怎么知道？哎呦，吓死我了！我还以为是绿豆的事儿呢。
这绿豆确实是好东西啊。俗话说呀，多喝绿豆汤，药方全关张。就轻点，轻点，这个偏方全集是绝版。哎呀，这真的什么病都能治吗？当然了，只要还剩一口气儿，这上面就有办法治。小梅，我看你现在啊，真的是明白事儿了。你不再用带偏见的眼光看我了吧？那些老家伙说我有毛病，他们才有毛病呢。我想长寿怎么了？嗯，我只有活得长，我才能看到我孙子考上大学，娶上媳妇儿。三爽说的对，什么是未来？只有活着才有未来。哎，三爽卖这保健品也是好东西，我查过了，有国字秘方，能提高免疫力，防癌抗癌。4盒都拿去试用了？老板，我这是奉长线，钓大鱼。我怎么觉得我是鱼啊？你钓我呢？没，我说你还真把那些老头老太太当亲爹亲妈了？老板，你要相信我，这个付出一定是有回报的，不治不报，时候未到啊！哎，没好好学习，别在这瞎拽词儿。不管怎么说，孩子我舍了，套的狼我必须马上见着。你如果不想丢工作，要么立马卖出去10盒，要么自己把那4盒的进货价掏了。郭财爽，有个姑娘找你。你要买保健品？少废话，卖不卖？不卖我走了。买，我们的产品呢，提高免疫，防癌抗癌，国字配方，活到未来。说真的，不骗我。我摸着我的良心说啊，真的，不骗你。你要是买够10盒呢，我给你最大的优惠。信用卡吧，你得签个字。好嘞，你们东西太多了，一会儿我给你送过去。慢走啊。郭三爽，你没骗我。射人先射马，擒贼先擒王。今天三爽给我们上了生动的一课呀。他把养老院院长的孙女儿给擒了，发展成我们潜在的客户了，拿下整间养老院，指日可待呀，对不对？鼓掌。郭三爽，你没骗我。热情一点啊！小妹，我真的不信这些东西，我已经看开了。我看不开。他们说有效的，只要坚持不放弃，一定有效的。闻着就恶心。
小梅，我们能不能把有限的时间放在更有意义的事情上？比如呢，养老院吗？我现在最讨厌听到的就是养老院。甲胎蛋白1400，你很懂吧，妹妹？我也希望我什么都不懂。3天以前我还什么都不知道呢。甲胎蛋白7.5，正常了。所以我才说是10年的奇迹嘛。大概是化疗做的太多了，头发一直没有长回来，但是还好，命捡回来一条。当初我打算要等死的时候，认识了一位老中医，就是他救了我的命。那姐，你有没有那个老中医的联系方式、地址也行？他这个人性情很古怪，这都没关系。他性格不好，我可以求他，我怎么样都行，只要你把他地址先给我，电话也行，有什么只要他的信息给点我，我自己去找也行。那个只要你给我好吗，姐，我求求你。您好。你找谁啊？请问您是葛大夫吗？我不是葛大夫，你找错人了。这是龙虎巷61号吧？谁给你的地址啊？葛大夫，我奶奶今年确诊癌症晚期，我希望您能救救她。你奶奶的命是命，我的命就不是命吗？
走。那医生说已经没有办法了，只有您能救他了，葛大夫。我给人家看病会折寿的，走。葛大夫，求求你，求求你啊！哎，葛大夫，那我就跪在你门口，你要是不开门的话，我就不起来。葛大夫。你怎么还在这儿？走吧。您不答应，我就不起来。你真想救你奶奶？您说，只要您说，我能做到的随便说。天道公平，我折了寿，得拿钱来换。没问题。3个月，不算药材，9万9。这还嫌贵？您等我，没问题，等我一下。终于逮到你了，你个没人性的老东西！哎，我让你跑！哎呦！他们认错人了，认错人！我告诉你，就算你整容，不是，他不是骗子，不是骗子。我见过一位真的被他救治过的大姐，我见过的。大姐是不是有10年的病史？剃个光头，还戴个假发啊？小姑娘啊，你上当了，那个女的跟他是一伙儿的呀。他们租了房子以后就骗人，得手了换个地方再骗人啊！这是个老骗子呀！没人性的东西。葛大夫，您说，您说过的，只要9万9，那个我就可以救我奶奶，我马上就筹到钱了。你跟他们说呀，你跟他们说呀，葛大夫，你敢说吗？你说呀！是骗子，说，葛大夫，我求求你，我求求你，我跪下，我求求你，我求求你，葛大夫。你大骗子！骗子！夏梅，来，小梅啊，看看这照片里，照片里的这些人你还认识吧？这里面的人，现在就剩下你和我了。再往后，就剩你自己了。苏菲，晚期了，再过几天，我就准备告诉大家，我也算是够本了。毕竟，我们都享受了和平年代。以后我不在了，小妹管事。你不能欺负她啊！往后，小梅和你怎么办呢？
宝宝。素芬，我喜欢你，我喜欢你，我喜欢你，素芬。开门啊！你不是说李院长胃口不好吗？我给他做个居家软膏。行，开门啊！快点啊！你可在这给我把好门啊！请进。过爷，什么事？怎么了？说吧。说呀。大家都是成年人，我懂，你也懂。求偶是雄性黑猩猩与生俱来的本领，每一只雄性黑猩猩都非常懂得如何博取异性的欢心。我是不是连黑猩猩都不如啊？您是怎么追上我奶奶的？我没追她，是你奶奶追的我。哦。伊娃姐，哎，我记得你提过你有一个关于母亲主题的短片，是不是？嗯。给我吧，我帮你发。等到母亲节那天出一个主题特辑，我给你挂首页头版。谢谢伊娃姐，但我还没画完呢。啊？你还差多少啊？一个结尾吧。哎呀，你这一个结尾，明天晚上不就出来了吗？我试试。哎，你怎么了？好像哭过呀。哎，算了算了，自己多保重。画好了早点告诉我啊，我把首页先给你留着啊。哎，谢谢伊娃姐。别跑了！哎，啊，不是跟你说不要跑了吗？摔伤了没？啊，来，妈妈看看。哎呀，疼不疼？哎呀，走，过马路啊，不能跑，知不知道？外面车子很多的，撞到你怎么办啊？妈妈，你别走！妈妈，抱抱我！妈妈。
奶奶，你是不是又去养老院了？慧姐说，你答应我在家好好休息的。奶奶，我刚从医院拿药回来，医生叮嘱您必须好好休息，按时吃药。您怎么又来养老院了呢？有些事情必须由院长来做最后的决定。那我替你。我可没逼你。我自愿的。好吧，那这些文件材料都你来看，当断则断。慧姐会帮你的，如果还不行，再叫我回来。我不会叫你回来的。好，很有院长的气魄。根本也不是什么院长。你坐的这个位置，你就是院长。小梅好。小梅，你看，我能这样。小梅，跟我聊聊你奶奶，她喜欢吃什么？喜欢什么颜色？奶奶兴趣爱好是？郭爷，我们改天再聊好不好？小妹，跟你奶奶说说，给我房间弄一个空气净化器呗。我就不给你我的酒，我就喝了，怎么了？哎，你叫林院长来管我，你管我，你算是老几呀？你，哎，我酒，哎呦，我酒啊！别再屡教不改了。还有你，自私自利。为什么你们每天都只想着自己？奶奶为你们操心大半辈子，真的太不值得了。怎么回事啊？嘿，你，我没说什么呀。都赖你，倚老卖老，自私自利，不健康你。我自私自利，你才自私自利呢！你买那么些营养品你自己吃，我就喝点酒。喂，老师。您慢用，有事叫我。好。看来你过得不错，还行吧，大家给面子。比起原先，确实好一些。以前的事，我有不对，但你不对的更多。
你这么大老远来，不会是为了跟我说恩怨的吧？说吧，什么事儿？开门见山。好。我得了癌症，没多少时间了。我死了以后，怕小妹她会很糟糕。看着蜡烛上的数字闪跳，伴随着身边来往的欢闹，时间像生日蛋糕，一道一道被层层围住的新老朋友分挑。最初陪我吃蛋糕的人，你的白发又多了几根，每次送来的祝福都那么认真。最初给我唱儿歌的人，你总是不嫌弃我笨，一遍遍地教我直到夕阳时分。算一算，你曾陪我的时间是很多年，而我陪你的时间每年只有那几天。想一想，我们聚少离多，很久未改变，从不舍到疏远，牵挂被分割成碎片，才发现你的耳朵已经渐渐听不见，而我的记忆还停在你年轻时的脸。翻一翻错过的那些年，才恍然发现，从远方到身边，陪伴是回忆的终点。才发现你